实测七天，看看他可不可以改善我们这些老人的粉刺。马上来洗洗看吧。什么味道超香的？应该有跟我一样的困扰吧？这动作超烦的，害怕洗洗会不会有效果？那接下来的七天，我会每天都跑来厕所录给大家看。看起来好像有变少，但没有差很多。可能我的闭锁性粉刺真的太可怕了，再去努力几天好了。今天第三天，赶快来用微距看一下吧。看，你真的比一两侧这边少很多哎。就是比较大颗粒的已经消失很多了，你真的改善蛮多的哎。好了，还有四天，我们继续努力打败粉刺。今天第五天，马上来检查看看吧。小颗也都快找不到了，这效果蛮夸张的。到底它可以让我粉刺消失不见呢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，还有两天，继续加油，继续加油。